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民间故事的世界，叙述者是高朗。我们来到今天的故事，民间故事，老妇上门借米，现女子来历不明，她赶紧将男主拉到屋外。古时候，白桦村有个木匠叫赵四，经常出外干活，挣钱养家。农历六月初九这天下午，赵四从县城干完了活，买了些猪肉和米面回家。申时15点17点，他走进了一片茂密的松树林中，因为身上背的东西较多，天气又十分炎热，赵四早累得汗流浃背。他见林中绿树掩映，枝叶环绕，凉快无比，便放下所备之物，坐在一棵大松树下歇息起来。不料还没歇得多久，赵四就听到一阵嘤嘤啜泣之声从林中传来，那声音是从一个女人嘴里发出来的，让人听了格外生怜。赵四心善，听不得人哭，尤其是女人，于是他立即起身，循着声音来到了树林东北处。只见一个年轻女子边哭边用树藤在树枝上打结，看样子是要上吊一番。赵四见状赶紧冲上去问道，姑娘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有什么事情不妨给我说说，千万别想不开做傻事啊。这时赵四已经冲到了那女子面前，自然看清了她的长相。不得不说，她虽然穿得很破旧，看上去十分寒酸，但她长得却很漂亮。只见他两眼一眨，又哭哭啼啼道，我们村发了大水，房子全被淹了，我无得可住，不得不来本县投靠亲戚。可循着5年前的地址一打听，才知我那亲戚半年前就逝世了，他在无别的家人，我不得不另想出路。谁知走到这林中时，又被山里的猴子欺负，他们把我的包袱还有包袱中仅有的几十个铜板都抢走了，我以后可怎么活呀，还不如死了算了。原来是这样啊。赵四一激动，竟抓了那女子一手道，姑娘，我们家就我和我老娘两人，可房子却有3-4间，我们根本住不过来，你若是不嫌弃的话，不妨到我们家住一段时间。你放心，我是好人，不会收你钱的，只要你愿意，你想在我们家住多久就住多久。那怎么好意思，你我素昧平生，却愿意这样帮我。那女子脸色一红，慌忙中将手从赵四手里挣脱了。赵四呵呵傻笑道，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，若外人问起，你说是我远方表妹便是。那就谢谢表哥了。女子闻言慌忙止了哭，向赵四道了个万福道，我叫秋菊，表哥可以叫我名字，也可以叫我小菊。好好，小菊表妹，我叫赵四，你可以叫我赵哥，也可以叫我表哥。赵四万万没有想到，路过这片松树林，竟能捡一个漂亮女子带回家，正好自己还没老婆了，以后若是努努力，说不定还能娶她做老婆了。怀着愉悦的心情，赵四将小菊带回了家中。老母亲柳氏见儿子不仅带回了粮食和猪肉，还捎了个漂亮女人回来，心中早已乐开了花，不由得将她拉到半边道，儿啊，这姑娘是你在外面娶的媳妇吗？哎呀，半个月不见，你竟然这么出息了。哈哈，以后老娘再也不用为你娶媳妇的事发愁了。娘，我要娶媳妇肯定得先经过您的同意才行啊。赵四实诚，赶紧将林中遇到小菊之事说出。柳氏听了更是欢喜道，如此说来，这姑娘与你还十分有缘了。俗话说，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，她
他今日能跟你回到家中，肯定是跟你有缘啊。我看着媳妇是跑不了了。两人正说着话，小菊忽然走上前来，给柳氏道了一个万福，道：“妈妈。”小菊走投无路，冒昧打搅，还希望您不要嫌弃。小菊今后定当接草衔环，涌泉相报。哎呦，你这姑娘不仅人长得漂亮，嘴巴还如此能说会道。哈哈哈，你这样的人，妈妈我喜欢还来不及了，怎么会嫌弃呢？柳氏一高兴，就拉着小菊进屋话家常了。赵四将米面和猪肉拎进柴房中，准备做晚饭。这时院门忽然敲响，他见老娘和小菊还在堂屋说着话，像是没听见人敲门一般，他便走到门口，吱呀一声将院门打开。门外站了个身材佝偻的老妇人，她一手拄着拐杖，一手拿了个装米的竹篮子。四儿，你回来了呀。老妇人见到赵四，不禁面露喜色。嗯，刚回来。陈阿婆，快进屋坐吧。赵四热情地跟老妇人打了个招呼。这个老妇人是他们邻居，80多岁了，村里人都叫她陈阿婆。陈阿婆的老伴儿10年前就去世了，唯一的儿子又在3年前战死了。如今只剩她一个人孤零零活在世上，日子过得异常艰辛。赵四在家时经常帮陈阿婆种地挑水，陈阿婆打心底喜欢这小子。四儿啊，你们家里还有多余的米吗？老婆子，我想借一点。陈阿婆不好意思进屋，便举着竹篮子道明了来意。赵四一把抢过竹篮子道：“正好我家的米都快生虫了，陈阿婆你先拿一篮子去吃吧，不用悬。”说着他飞跑进柴房，给陈阿婆舀了满满一篮子大米出来。陈阿婆看了竟是一阵热泪盈眶道：“四儿啊，你今年都给了我4篮子米了，你让我不悬，我怎么好意思啊？都是邻居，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？阿婆，今晚别做晚饭了，来我们家里吃吧，我给你做肉丸子汤。”赵四将盛米的竹篮子拎回陈阿婆家中后，又邀请她到家里来吃晚饭。陈阿婆心里过意不去，慌忙去菜园子里摘了几个长的还不是很大的茄子送给赵四。这个时候秋菊和柳氏说完了话，主动跑到柴房来给赵四打下手。赵四见他切菜熟练，料得他经常在家干活，是个勤快之人，心中更加欢喜。不料陈阿婆看了秋菊几眼后，却是连连一阵皱眉：“小柳，你帮忙烧下火，我跟四儿聊几句。”最终陈阿婆找了个借口将赵四拉出门外，问道：“四儿，刚刚那姑娘真是你表妹吗？我跟你爹娘生活了几十年，以前怎么没见过她？是我今下午才认的表妹。”赵四不愿欺骗陈阿婆，便将下午之事和盘托出。陈阿婆听了连连摇头道：“我看这个小菊来路不正，城府颇深，指不定会算计你娘俩。四儿啊，你听阿婆一句劝，赶紧想个办法把她送走吧。她一个落难之人，怎么会算计我和老娘呢？”赵四觉得陈阿婆年纪大了，想问题太片面偏激，因此并未将她的话放在心上。陈阿婆没奈何，只得直接找到秋菊，不住跺着她手中拐杖道：“我不知道你故意接近小四儿究竟有何目的，但我要告诉你，只要有我老婆子在，你就别想打他们的主意，否则我老婆子跟你拼命。婆婆，我无家可归，是赵大哥见我可怜才让我跟他来这里的。我哪有什么目的？
您可别冤枉我呀。小菊一急，两眼又掉起了大颗大颗的眼泪。柳氏见了比赵四还要着急，慌忙将陈阿婆拉到一边道，哎呦，我的老姐姐呀，您究竟是眼睛花了还是脑子糊涂了呀？你不看看这个小菊，就一个姑娘家，她能起什么歹毒心肠啊？她能跟小四回来，那可是天大的缘分啊。你现在若让我们把她赶走，那不是要让小四打一辈子光棍吗？陈阿婆听了这话，顿时有些偃旗息鼓了，这好吧，当我莫说。不过你们最好还是提防着他点儿。俗话说，害人之心不可有，防人之心不可无啊。我们知道了。柳氏连连点头，然而他也未将陈阿婆的话放在心上。这天晚上吃晚饭的时候，小菊不断给三人夹菜，吃完饭后他又急忙收拾了碗筷去柴房清洗。柳氏看在眼里，乐在心里，不由得将赵四拉到一边道，这小菊姑娘可真勤快。呵呵，可不是吗？赵四看了也十分欢喜。陈阿婆见母子二人都乐在其中，也不好多说，慢悠悠拄着拐杖回家去了。第二日清晨，赵四刚起床，小菊就先送上了洗脸水，随后又将早餐端上了桌。赵四吃着美味的食物，更觉自己捡到宝了。吃完了早饭后，小菊又主动提着衣物去村外的小河边清洗。村中人因此很快知道赵四家来了个漂亮女人，纷纷上前看热闹。赵四和柳氏更觉脸上有光，只要一说起话来，脸上就是藏不住的喜悦。如此地过了两天，柳氏竟有些耐不住性子了，于是趁小菊去河边洗衣时，积极催促赵四晚上摸进他被窝，好把生米煮成熟饭。赵四很不好意思，连连红着脸笑道，呵呵，娘，这事儿急不得，咱们得先征求小菊的同意才行，反正他还在我们家住着，跑不了。这倒也是。柳氏点点头，又想说点什么，院外忽然响起一阵骂咧声以及女人的啜泣声。赵四听那声音像是小菊在哭，他心头一凛，这是怎么了？赶紧飞跑出屋，这时他才看发现小菊竟被一个浓眉大眼的中年男子揪住了耳朵，然后像拎小鸡一样从外面拎进了院中。那中年男子身后俨然还跟了两个手提长棒，看起来就十分凶恶的年轻男子。你们这是在干什么？快放开小菊！赵四县的浓眉大汉欺负一个弱女子，十分生气，慌忙从屋檐下抓了根扁担迎了上去。那浓眉大汉仗住自己人高马大，完全不将赵四放在眼里。只见他两眼一瞪便道，你个臭不要脸的，拐骗了我老婆，你还趾高气扬的，小子，你是想吃官司了吧？走，跟我们去县衙走一趟。那两个年轻男子见状也拎着长棒附和道。赵四和柳氏听得这话不由得吃了一惊，尤其是柳氏更是盯着小菊问道，小菊姑娘，你不是说你还没结婚吗？怎么又冒出个男人来？他们这是合起伙来欺负你吧？是啊，小菊，你别怕，在我们村他们不敢把你怎么样的。赵四一急，竟伸出一手去抢秋菊，不料那浓眉大汉丢了小菊，抬腿就是一个猛踹道，你个拐人的，拐了我老婆不说，还敢打人，看老子今天不收拾你。赵四躲闪不及，竟一个仰绊摔倒在地。那两个年轻男子现了，赶紧上前揪住赵四左右二臂，又道，你个拐子，走，
跟我们见官去，谁敢动我们村的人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李正朱福生带住一帮村人冲进了院中。原来陈阿婆听到骂咧声，早发现苗头不对，于是急忙去找了本村李正。那浓眉大汉见十余个村人把他们三人围了，他还是不慌，只盯着李正说道：你是本村李正吧？你来得正好，你们村的人拐了我老婆，你说这事儿该怎么处理呀？小菊怎么可能是你老婆？你这穷凶极恶的样子，哪点配得上她？赵四和柳氏赶紧红着脖子据理力争，然而让他们万万没有想到的是，小菊竟噙着泪点了点头道：没错，我是他老婆。说罢他又扬起一手指了指赵四道：是他在我回家的路上劫持了我，吓唬我不跟他走的话他就会杀了我。我是被他强拐到这里来的。什么？这个漂亮女人竟是赵四这混小子强掳到这里来的？众村人听了这话顿觉脸上无光，尤其是李正朱福生更是恨不得打个地洞钻进去。而这话对于赵四和柳氏来说却如晴天霹雳一般，劈得他们是万念俱灰。不过赵四还不愿相信这一切都是真的，他不由得红住脸对小菊叫道：小菊，你是不是受了他威胁被迫说出这话的？你快告诉大伙，你是自愿跟我来我们家的，你不是说你家乡遭了水灾没地方去了吗？我是可怜你才带你回家的呀，你怎么能说我把你强掳到这里的呢？是啊，小菊姑娘，你说话做事可得讲良心啊。柳氏听了这话又看了看人群里的陈老婆子，心中直后悔当晚没听她的话呀。可这一切似乎都晚了，只听小菊再次开口道：不，我说的都是真的，是那个赵四把我强掳到他们家的。此话一出，赵四更觉五雷轰顶，朱福生彻底没了颜面，只得跺着脚发气道：姓赵的，你的事情你自己处理，我们可帮不了你，没想到你小子是这种人，我们真看走眼了。呸！其余十几个村人也愤然转身了。这时那个浓眉大汉趁机对赵四说道：小子，拐骗良家妇女可是大罪，你究竟是跟我们去见官还是赔钱私了啊？赔钱的话准备100两银子吧。你们的目的不就是想让他赔钱吗？就在赵四和柳氏手足无措时，陈阿婆忽然冷笑起来：不过你们看看他这家境，赔得起你们100两银子吗？不如老婆子我做个见证，让他赔偿你们50两银子，你们见好就收吧。确实他们家没钱，夫君就让他们赔50两银子吧。闻言小菊也帮着说情。那浓眉大汉看了看赵四的房子，又看了看他们母子，这才将目光落到陈阿婆身上道：好吧，看在这位老太太的份上，我就只收50两银子，不过这钱你们得赶紧给了，不然马上送你去见官。小四，快给吧，这事儿怨不得别人，只能怨你自己倒霉。陈阿婆见赵四海有些不服，便催促了一声。赵四见这老太太不住给自己使眼色，示意他服软，只得跟柳氏商量了一阵，最终才噙着泪翻箱倒柜找出50两银子赔给那浓眉大汉。那大汉领了钱财，这才带着小菊扬长而去。陈阿婆见小菊不时回头，心中已然有数，立即又对赵四说道：这个小菊姑娘刚刚虽然说了假话，但我看她神色也是迫不得已说出来的。四儿啊，
若想追回那50两银子，救下这小菊姑娘，你赶紧带上荧光粉出村，跟上他们。记住，沿途撒下荧光粉，我才好让人来救你们。好，谢谢阿婆指点。这个时候，赵四才开始佩服陈阿婆那双老眼的毒辣，于是按照他的吩咐办事去了。陈阿婆等赵四走了，又让柳氏去把李正朱福生叫来。话说那个浓眉大汉，姓郑，名爽，原是个屠户，自幼母亲病亡，他便跟着老爹郑农民一起长大。这郑农民年轻时能说会道，最重要的是长得一表人才。10余年前，他认识了秋菊的老娘秦氏。要说这个秦氏长得也非常漂亮，可嫁入秋家不久后，她男人秋君就得病死了。婆家人认为是她克夫，于是就把她逐出了秋家。当时秋菊不过3岁，秦氏生活没有着落，只得改嫁给卖肉的郑农民。起初郑爽和秋菊还以兄妹相称，后来秋菊长大出落得亭亭玉立了，郑农民觉得肥水不能流外人田，于是就自作主张地操办了儿子和继女的婚事。也就是说，秋菊是迫不得已嫁给郑爽的。跟秋菊成婚后，郑爽不但没卖肉了，还迷恋上了赌博。不到半年时间，这小子把家底输了个精光。为了找到钱继续搞赌，他竟逼迫秋菊跟他一起玩仙人跳，借以诈骗钱财。这个时候恰好秦氏患了重病，无钱医治，卧床不起了。秋菊为了给老母亲治病，不得不配合郑爽在仙人跳中担起了落难女的角色。首先他们选好目标，然后女主秋菊就在受害人回家的路上假装投水或是上吊自杀，等受害人将她救下后，她就谎称自己无家可归。受害人见其姿色不凡，肯定会千方百计让她跟自己回家。等女主跟受害人回家住了2天后，这时郑爽就以丈夫的身份找上门来，说是受害人拐骗了他老婆，要么赔钱，要么就送他去见官。赵四跟着这帮人到了郑家后，似乎也看出了其中的名堂。夫君，如今咱们有钱了，求你给我10两银子，先给我娘看看病吧。回到家后，秋菊急忙拉住郑爽，哭着脸向他求起情来。不料郑爽踢了他一脚便道，你那老娘已经病入膏肓了，再往他身上投钱就是打水漂，你还是死了这条心吧。说吧，这小子带了银子和他那两个帮凶又去赌坊逍遥快活了。秋菊听得母亲在房内咳得上气不接下气，不由得流着泪冲进屋道，娘，我对不起你，又没找到钱给你看病。不怪你，菊儿，是我拖累了你，是我害了你呀。秦氏泪流满面。这时赵四忽然从屋外走进，将藏在脖子里的一块玉佩取出来递给小菊道，先拿这个当些银子给你娘看病吧。赵大哥，你怎么到这里来了？快出去，不然被郑爽发现你就死定了。小菊见到赵四，知道他跟踪了他们，慌忙推着他往门外送。赵四不徐不急地笑道，你放心，我看他在赌场里玩起来了，才来这里找你的。小菊，我看你本心倒也不坏，你若想彻底脱离苦海，跟那姓郑的决裂，就跟我去衙门里一起指证他吧。好，我跟你去。小菊毫不犹豫地点了点头。很快郑爽和他的两个帮凶都被抓进了监牢之中。虽然小菊也是帮凶，但他也是被逼迫的，而且
他指证了郑爽，也算是为民除害。最终县令酌情打了他20大板，罚了10两银子，也就把他放了。据说县令玄特盼小菊跟郑爽离了婚，小菊后来还嫁给了赵四，做了他的老婆。赵四最后能够翻身并抱的美人归，还多亏了这个陈阿婆。这小子倒也厚道不忘本，跟小菊正式结了婚后，他就把陈阿婆当作自己阿婆一般对待，还给他养老送终。邀请大家继续看下一个故事，民间故事换妻洞，两个人阴差阳错换了妻子，还闹出了人命。明朝正德初年，四川成都府花阳县有个叫蒋瑜的童生，本来家里是大户人家，非常有钱。他父母在的时候曾经给陆氏的女儿下过聘礼，但是蒋的父母去世后，家里面情况是每况日下，连吃饭都成了问题。蒋瑜比陆氏大3岁，现在穷困潦倒。陆家一直寻思着如何毁掉这抹亲事，但是由于以前受聘了，不好意思开口。大嘴巴赵吴为自己埋下祸事，蒋家隔壁有个开绸缎铺子的，这个老板名叫赵吴。赵非常吝啬，喜欢在别人面前炫耀自己有钱，但是又不肯往外掏一分钱。而且赵还是个大嘴巴，就喜欢八卦，不是说这家爬灰，就是说另外一家偷汉子。要说赵也是个倒霉蛋，40多岁了，生了一个傻儿子，12岁，话都说不全一句。有个姓何的木匠，家里面很富裕，赵想方设法和他攀上了亲家。没多久，何氏夫妻就双双病亡了。何氏的女儿已经满18岁了，可是赵的儿子还很小，根本不懂得男女之事。赵就想着先把何氏的女儿接过来再说。何氏容貌标致，聪明伶俐，赵吴非常喜欢，但是又怕何氏欺负他的傻儿子，会骑在他的傻儿子身上作威作福。他的担心是多余的，何氏是个真淑女子，嫁鸡逐鸡，就想踏踏实实在赵家过日子。赵吴有2个善坠，一个是汉玉的，一个世家南乡的。吴用了10余年，吊在扇子上，他每天轮着用，今天用这个，明天用那个，这2个玩意加起来也不超过10两银子，可是赵逢人就说值50两银子。有一天，赵想让媳妇开心，就叫妻子拿这2个山坠给媳妇看，让她选一个。何氏拿了，看不释手，要娶这个，又丢不得那个，要娶那个，又丢不得这个。赵的妻子看何氏这么喜欢，就说，既然你2个都喜欢，那就全部拿去，公公到时候自己再买。何氏真的就收了2个，也和公公一样轮流吊在扇子上面。不用的时候，何就将2个结在一块，藏在指甲之中。赵吴的扇坠被媳妇取去之后，他整天拿着一把光光的扇子。邻居们笑着问他，你那50两银子到哪里去了？赵吴说，是我妻子收起来了，被我媳妇看见拿走了。大家都笑起来了，心里想着肯定是这老汉爬灰，平时吝啬的要命，送媳妇必有所图。大家嘴上不说，心里面都怀疑上他爬灰了。一段有着铁证的奸情浮出水面。我们再说说蒋瑜，他由于家里面穷，所以整天待在家里面苦读。他书房的隔壁就是何氏的卧室。蒋瑜每天晚上读书要读到4更。何氏问婆婆，隔壁读书的是个秀才，是个童生？婆婆说，是个老童生，你问他做什么？何氏说，
他读书这么努力，一定可以考取功名。他这句话是无心说的，谁想婆竟认为有意。当天晚上，赵武两口子就商量上了。赵武老婆说，何氏和蒋玉的书房相邻，这样不好，要是勾搭到一起就怎么办，干脆我和你搬到他的卧室，让他搬前面去，就听不到读书声了。两口子收拾了整整一天，就和媳妇把房子调换了。不想又有凑巧的事，换不上三日，那蒋瑜又移到何氏隔壁，一一恩恩读起书来。赵吴夫妻搞到非常惊诧，没想到蒋瑜这小子居然真的盯上媳妇了。他们看着媳妇眼神有点扑朔迷离，就越发的怀疑媳妇和蒋瑜有事。赵吴说，看这个样子，难道他们已经好上了？赵的妻子说，我们先观察观察，毕竟没有直接的证据，不能直接说破。没想到事情发展的速度远远超乎赵吴夫妻的估计，他们马上就找到了证据，认为可以实锤蒋瑜和赵氏的奸情。这一天天气很热，很多乡里乡亲都坐在大树下乘凉，蒋瑜刚好经过。邻居们说，这么大热天蒋公子还读什么书，在这里休息休息再回家。蒋瑜只有坐下和邻居们闲聊起。蒋瑜手中拿着扇子，还把挽起扇坠起来。有个邻居眼尖，一眼就认出来这个扇坠，不就是赵武以前经常拿出来炫耀的吗？这个邻居问道，蒋公子，这个扇坠哪里来的？蒋瑜说，是个朋友送的，我想卖掉，你们看看值多少银子。大家接过去一看，都明白怎么回事了，面面相觑，不知道怎么说了。蒋瑜又问，怎么样，你们估个价格。大家说，我们不认识这些东西，不好乱说，你还是找个懂行的来估价。蒋瑜坐了一会先回去了。见蒋走远了，大家七嘴八舌起来，这个山坠明明是赵吴的，他上次说给媳妇了，怎么又到了小蒋手里？难道小蒋和赵的媳妇勾搭上了，是定情物？他刚才说是别人送的，可是他是个穷鬼，谁会送给他这么珍贵的东西？我估计是赵家媳妇嫌弃自己男人是个傻蛋，看着小蒋年轻帅气，主动投怀送抱。但是天底下一样的东西还是蛮多的，我们毕竟不是行家。明天我们就说小蒋有个东西要赵帮忙估价，到时候看看赵的表情就知道了。我们大家等着看好戏吧，到时候我们让赵出大洋相。大家都等住给赵吴难堪。第二天，大家一起去赵吴店里坐了一会，把昨天蒋瑜找他们估扇坠价格的事情添油加醋地说了一遍。赵吴开始没听出来，还说，我是行家，怎么不叫我去看看？有几个年轻人就想和赵吴一起去看，几个老成的人就说要去找蒋瑜拿，他们就是怕蒋瑜见了赵不肯把东西拿出来。谁知道蒋瑜听到外面有人说要看玉，他自己就直接拿出来了，还对朱吴大声喊道，老伯，你是个行家，你看看这东西值多少钱。吴把东西拿手上仔细一看，顿时失魂落魄，脸上涨得通红，大家的眼睛纷纷盯着他，像射出一道光。吴就看着蒋瑜，哪知道蒋瑜却是嬉皮笑脸，难道你们觉得我太穷了，不配有这东西吗？真是我朋友送我的。吴听了这几句话，犹如火上浇油，感觉都要爆炸了。蒋瑜睡了他的儿媳妇，还当面计笑他，他准备大声咆哮了，但是还是强忍了下来，如果发火的话，不就相当于公开承认了这件丑事不？
以后还怎么做人？吴苦笑着对蒋瑜说，你们家以前也是大户人家，有些贵重物品也不算什么怪事。我手上也有一个，要不买去凑成一对？蒋瑜说，如果伯父需要，你开个口就是了，我怎么还会随便讨价还价？大家看着赵屋这个样子，心里都知道肯定是蒋瑜偷了他儿媳，在一旁暗暗商量，他如果只拿几两银子，我们以后怎么塞住他的嘴巴？于是几个人走到赵面前说，你们两个不好讨价还价，我们替你们说个公道，赵老爹家那一个与家男坠子共是50两银子买的，除去一半该25两。赵老爹把另外一个取过来比一比，看是不是一样的，如果是一样的就25两。吴说，那一个是我儿媳拿走了，我怎么还好意思要回来？大家说，哪有这个道理，公公问媳妇要东西还不肯，你进去问他一定会给你。大家边说都在一边笑，吴被众人弄得下不来台，只有答应说，我现在就回去讨，成不成明日再说吧。却说吴怒气冲冲地回到家中，对妻子一五一十说了一遍。吴说的是捶胸顿足，气的是两眼冒金星。他妻子说，也许是巧合吧，我去他那里讨讨看。吴妻就往媳妇卧室中去，说，你公公要那个玉坠做样品，想再买一个，你快点拿出来。何氏赶紧把纸匣打开，却没有发现，把家里翻遍了都没找到。何氏还正在找的时候，吴妻已经按捺不住了，指着何氏的鼻子骂道，你这个不要脸的东西，我们家对你不薄，你做出这样的丑事来。你的善坠明明送给野男人去了，还在我面前故意东找西寻，怎么不去隔壁野汉子那里去找呢？何氏说，婆婆说的什么话，媳妇又不曾到隔壁人家去，隔壁的人又不曾到我家来，有什么丑事做的？吴妻说，偷情的男子与养汉的妇女个个是会飞的，不用从门里出入，可以从墙头上房梁上哪一处都可以过来。何氏说，照你这样说来，那就是我和他私通，把东西送给他了，你倒是拿出真凭实据来。说完何氏放声大哭，在地上翻滚。吴奇说，你这个泼妇，外面现在都传遍了，你还敢嘴硬？吴妻就把发生的事情原原本本的和何氏说了，把何氏狠狠地打了一顿耳光。何氏气不过，想要寻死。吴怕呼声太大，让周边邻居知道了，局面不好收拾，就让妻子先淡定，让丫鬟暂时稳住何氏的情绪。次日吴出门，众人纷纷追着他问，东西找到了没有？吴搪塞道，没在他身边，要去他娘家去找。众人接着说，你媳妇哪里有娘家，父母不是早死了吗？吴又说，他不是还有个哥哥吗？我找他哥哥要去。说完起身要走，众人拦住了他，不让他走。吴慌了，这是我家的东西，你们怎么比我还急呀？众人说，不是，明明是你家的东西，你先左扯左扯，故意假装不知道。你不是最喜欢评论别人家的家事吗？现在你儿媳妇的私物出现在别人手里，你应该如何解释才过得去呢？吴本来想藏着掖着，可是没想到众人压根不打算放过他，只能叹气说道，家丑不可外扬，现在大家都关心这个事情，那我就直说了，我是怀疑儿媳与姓蒋的私通，可是我现在手上没有真凭实据，如果打官司麻烦大家给我作证。
众人看热闹不嫌事大，齐声喝彩道：“你去告就是，我们都会去为你作证。”上告官府，状告蒋余，吴别了众人，写一张状道：“告状人赵吴，未奸拐枪拿事，受恶蒋余，欺男诱懦，寄喜资荣，买屋劫邻，学强亏幼，凯袭增夫冒烈，苟合从奸，明去暗来，匪巢依稀。忽于本月某夜，席卷衣丸千金，隔墙抛运，寄图窃拐，深觉罕临为救，遭伤击毙，能李某等参政，窃私受辱被奸，情方切齿，匡采杀命，事更寒心，叩天正法，扶轮斩奸，上告。”成都有个知府，是个清官，极重纲常伦理之事，最恨伤风败俗之人。赵吴将状子写完，直接去府里去告。知府阅了状词，当堂批个准字，带入后衙。蒋余自从拿这个扇坠估价之后，总是感觉左眼皮跳个不停，又听见赵家婆媳在吵闹，觉得肯定出事了。他只有坐等差役来拘捕他。过了几天，差人就过来带走了蒋余。知府坐堂，先问吴：“既然蒋余和你媳妇有染，为什么你儿子不过来告状？难道你也与儿媳偷情？”吴磕头说：“我儿子是个小傻子，不懂事，我是正气之人，绝不会做出如丑事。”知府说：“他奸你儿媳，你有什么证据？快快呈来。”吴知只将媳妇卧房与蒋余书房隔壁，因蒋余挑逗媳妇，媳妇移房避他，他又跟随引诱，不想终究被他奸淫上手。后来天理不容，露出赃据，被邻舍拿住的话，从旨说去。知府点头道：“你的话听起来是真的。”众人都在一旁附和，知府认定了蒋余偷奸，就开始审问蒋余：“你为什么要偷人媳妇，还骗走别人的钱财？”蒋余说：“老爷在上，小人自幼丧父，家贫刻苦，每天就是读四书五经，哪里还有时间去偷人？我是在书架上捡到这一枚玉坠，才掉到扇子上，可是大家都说是赵家之物，我根本不知道，我和他媳妇什么关系都没有。”知府说：“这玉坠是飞到你家来的不成？不给你动刑，你是不会说实话，叫差役夹起来。”差役就把夹棍一丢，将蒋余鞋袜解去，把腿放到木头之间，用力一夹，蒋余根本受不了这等苦事，马上晕死过去了。过了一会，蒋才醒过来。知府又问他：“你招不招？”蒋余摇头道：“本来就没有的事情，你让我怎么招？”知府又上重弄，蒋熬不住了：“我招招招，他媳妇是喜欢我，把玉坠丢给我的，但是我却没有动他分毫，你可以去问他媳妇。”知府道：“叫何氏上来。”知府又叫何氏抬起头来，只见何氏娇羞百出，秋波涌起，白里透红，活脱脱的一副美人胚子。知府看了，先笑一笑，又发起怒来道：“看你这样子，上大堂来还化妆，肯定是个淫妇。”又对何氏说：“你好好把蒋余奸你的话从直说来，省得我动刑具。”何时哭起来说：“小妇人与他没什么，我怎么说呢？”知府又对何时动大刑，何时实在抗不住了，对着蒋余道：“皇天在上，我哪里丢了玉坠给你？我搬了卧室，你也跟着搬，所以才会惹出这样的事情，你怎么还倒怪我？”说完放声大哭。知府心里想，这是情感觉说得通了，他们两个只隔了一堵墙，又是干柴烈火，肯定事事无误。
而且赵氏的相公又是个傻子，就把蒋瑜和赵氏押入大牢，择日再审。牢里面需要各种大典，否则性命不保。镜子要钱，脚骨要衣，又要送饭调理。蒋瑜只得央人去问岳丈接待。陆家本来就想退婚，就以此为由给了一笔银子，把婚给退了。次日升堂，知府叫赵无上去问，已经确认是奸情无误，你们家还认这个儿媳不？赵无说，让我儿子休了他。知府让何氏和蒋瑜画供，一边提起笔来判道，审得蒋瑜，赵无比邻而居。赵无知悉何氏长夫数年，虽复桃夭，未经何锦。蒋瑜舒适与何氏卧榻只隔一墙，院况相调，遂成苟合。何氏以玉坠未赠，蒋瑜贫而受之，为众所获，交相播传。赵无齿蒙强词之声，遂有失控。据于口供，事事皆实。到银处女，你辟何词？因属何间，孤从轻逆。何氏受殿之身，难与良人相取匹，应遣大归。赵无家犯不严，薄杖示警。这场案子算完结了。赵无虽然说打赢了官司，可是总感觉心里这口气莫出。听说蒋瑜之妻陆氏已经退婚，心里盘算着，他既然奸于了我媳妇，我现在还要把他的妻子娶过来做儿媳妇，就是要气死他，也要在邻居面前尝尝脸。虽说陆家女儿长得不好，是个丑女，但是想想娶个丑的心里还踏实些，至少不会三心二意。吴为了气蒋瑜，故意把酒席办得高大上，做戏排演，酬谢邻里，心心轰轰，好不闹热。蒋瑜自从受刑回来，每天都是愤怒之至，又听说陆氏嫁给了仇人，一发咬弓切齿，想撞墙而死。但是他想着自己不能这么不明白不白的死去，就苟活于人世。知府被诬陷为爬灰，反而真相大白。知府断了这案子之后，他自己府上也出了一件怪事。在他刚刚上任的时候，他的儿子就因病死了，儿媳就一直独居。知府有时候与夫人睡一起，有时候工作累了就睡在书房了。有一天，知府出门办事，夫人就去他的书房玩，看到他的床头帐子外有一件东西塞在壁缝之中，取下来看，却是一只绣鞋。夫人认真查看，居然像是儿媳穿的。他又走到媳妇房里，果然有一只单头的鞋，与书房家的一比对，是一双。夫人平时就把知府看得紧，这下不得了了，和儿媳大吵起来。两人吵得正起劲，知府回来了，过来劝解。夫人把知府也是一顿骂，什么老爬灰、老无耻，全部骂出来了。知府忙问手下人怎么回事，手下人把夫人发现鞋子的来龙去脉全部说与知府细听。知府一时不知道如何说起，忽然丫鬟过来大喊，大娘子吊死了，知府急死了，大哭夫人，说她屈死人命。夫人根本不管她，还过来扯她的胡须。自古道，蛮妻傲子，无法可治。知府拿夫人没点办法，就休假一月，在家想这件事情。终日思量去想了一月，忽然大叫起来道，原来如此，原来如此。知府问夫人鞋子是从哪里发现的，夫人指着墙壁上一个洞说，你就藏这个地方，但是我也找得到。知府对下人道，你现在就拆这个洞，把里面的东西全掏出来。下人拿了一把薄刀，
将砖头撬去一块，回复道：“里面是空的。”知府道：“你再替我拆。”下人又拆去几块砖，只见有许多老鼠跳出来。知府说：“看看里面还有什么东西。”只见家人伸手进去，一连扯出许多物件来，布帛书素无所不有。知府长叹一声说：“就这样冤枉人，可如何是好？”夫人也豁然大悟说：“看样子那只鞋子也是老鼠衔来的，可惜虚死了媳妇一条性命。”说完，知府捶胸顿足，后悔不已。知府睡到半夜，又忽然想起赵家那庄间情事来，说官府衙里有老鼠，百姓家里也有老鼠，那只玉坠会不会也是老鼠衔过去的？知府想了一整整一夜，次日一大早就把将赵武、蒋余全部叫过来复审。蒋余吓得半死，不知道又要耍什么名堂。知府叫蒋余、赵武上去，问道：“你们家里都养猫吗？”两个都应道：“不养。”知府又问道：“你们家里的老鼠多么？”两人都应道：“很多。”知府就吩咐一个差人押了蒋余回去，吩咐差人说：“把他家里所有的老鼠洞都认真清理一遍。”结果差人从他家的老鼠洞取了一份鸡的零碎物件来，知府叫他两人查看，不是蒋家的就是赵家的，内中有一家南乡的山坠，咬去一小半，还剩一大半。赵吴说：“这个香坠就是与那个玉坠一起给合适的。”知府说：“两个本来是接在一起的，应该是被老鼠咬断的。”对蒋余说：“都是本府的不是，害你和何氏受了不白之冤。”当堂就对赵吴说：“把何氏领回去做媳妇。”赵吴磕头说：“儿子已另娶了亲事，不能两全，情愿听他别嫁。”知府道：“你娶谁？”蒋余哭诉说：“青天大老爷在上，他娶的就是我原定的妻子陆氏。”知府问什么原因，蒋余把陆家爱妇嫌贫，赵吴是强压娶的话都告诉了知府。知府大怒说：“他倒不曾见你媳妇，你的儿子倒见了他的发妻，非常可恶。”知府一生气，重打了赵吴40大板。吴说：“陆氏虽娶过门，还不曾与儿子并亲，送出来还得就是。”知府就差人叫陆氏到官府。知府叫陆氏抬头一看，只见发黄脸黑，脚大身矬，与赵吴的儿子刚好配得上。知府就对蒋余指着陆氏说：“你喜欢这某个人不？”又指着何氏说：“你看何氏这种漂亮，和你不刚好一对？”我说：“老鼠还真是你的媒人，这个洞可以趁得上换气洞。”知府叫库吏取100两银子，蒋余和陆氏就在丹池下拜堂成亲。后面蒋和倒是非常恩爱，蒋的人生就像开了挂，先是考上功名，升到了四品黄堂。故事到此结束，谢谢您看我的故事，您在下方留言，记得要订阅加分享，谢谢你已经看，下期您视频见，再见。